们在写毛笔。毛笔字。不要再弄了，不要再描了。对，不要总是描。对，妈妈这个哦，可以。妈妈这个树要树。对，只是。天，妈妈给我们买了写毛笔的东西。哇哦，看一看。看一看。哒哒哒哒。这些都是毛笔。哇哦！今天开始，妈妈教你们写毛笔字，好不好？好。看，这是毛笔，看看这是什么呢？那是啥？这是啥知道这是什么吗？ ？No，我不知道，对不对？是那个放毛笔的那个东西吗？砚台。就是放点水，水，还有那然后这个就可以磨出黑色的墨出来。然后我们就可以用这个墨在哪上面写字啊？有专门的写毛笔字的纸。来了。好，马上我们要开始写字了。这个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放笔的吗？对，看，这叫笔架。妈妈，我们弄指甲的时候也有个手指夹子。好，开始。我要开始写毛笔字啦。哇，让我看一看。好，妈妈已经好几年没有写过毛笔字了。先写一个永远的永，看一下啊，永，点，哦，太淡了，横，折，勾，横，撇，捺，耶！哇，好漂亮呀！非常好。耶！要多练，马上妈妈教你们写，好不好？ OK，耶！好，就放在这儿。看心怡在磨墨，心怡磨的颜色磨深一点，这墨太淡了。让我写个远啊，永远。远。啊，你看，变黑一点了。远。觉得这么多够吗？就觉得这么多够吗？等一下，我是不是才写过永？远。那看毛笔往下压一下，再提笔。永远，耶，永远开心。我写个开心。好，再写个开心是吧？好。如果你们喜欢，要订阅哟。好的。心怡在磨墨。好，我们看看，爸爸也来写一写。好。爸爸写啥？妈妈写啥？要顿笔。曹。草。不错，不错，不错，漂亮，鼓掌，漂亮。现在妹妹开始写字了，对，抓笔的姿势是对的。心，点，对，很好。握钩。哇，对，还知道顿笔，哇，不错不错。然后点，再来一个点，哎，顿一下，要顿一下就会更好看。哇，好棒！耶！好，曹心怡，还有一个，对，蘸点墨水。这个姿势
这是大家风范。点，然后下面再写一个口。好，顿一下，对，好，折。哇，这个顿笔真的写的不错。可以。有点。哇，成功！裁判要写超人款。好，马上是轮到哥哥了。好，现在轮到哥哥了。对，把毛笔要吸饱了水，要吸饱。对，吸饱，然后这样蹭一下。不是，你要蹭到了边上，把它刮掉一点墨。对。然后你拿着先这样。好，拿好，注意姿势啊，姿势都不错。这是你写字怎么写，然后你在这样位置。对，要竖着，笔要竖起来。好，写。为什么？没事，他看看。起笔收笔，起笔收笔，哎，对，往回收，很好。竖，往里稍微长一点。横，顿笔，顿，折，对，不错。横，竖，再写一竖，底下再写个日，他写的好看，好看，没事，不要描，横，顿一下再折，顿一下折，对，很好，你发现它可以啊，顿一下就会很好看，对不对？哇，好看！我想写还有，好，妈妈马上给你再安排一张纸，好不好？2个玩儿。第一次接触毛笔，还不错。看看。没事儿，没关系。你要顿笔，然后勾要小。妈妈跟你说，所有的没关系，接着把它写完。横，撇要出尖，出个小尖尖。对了，撇，然后最后一笔是什么？捺，对，捺出锋。写到这的时候顿一下，你再来。写捺，好，写到这儿的时候顿一下。什么叫顿？就往下压，笔往下压。好，出个小尖尖。对了，你看是不是？那我再试。你再试一下，对，再试一个。欣怡写了一个草。看看哥哥写的这个永远的永。基本笔画还是不错的。对，写捺的方法也掌握了，哇，可以，再多练2遍，你会写得更好啊。还有最后我2个。好。其实还有最后2个。好的。怎么写？看欣怡的永也写的也不错。对，很好。横折折撇，横折。折撇，好，捺，好大，捺前面细，好，看一下啊，捺，挺好的。嗨，妈妈再写2个字啊，写一个。你看我写了多少个？像这整边都是我写的。你现在在写什么？写一个寒。寒？什么寒？知道吗？不知道。寒冷。寒冷。
对，cold，寒，点，寒，来，寒来。写完能写南京吗？可以，这是来，南京是南，来能干啥？能干啥？看妈妈写字呀。呀，寒来，看过。寒来暑往，知道寒来暑往是什么意思吗？不知道。就是冬天来了，夏天走了。你写的字好漂亮。谢谢。写得好。暑哦，寒来，你怎么可能？看寒来暑往。妈妈，我感觉像你写的 cursive。对。你写成 cursive。Excuse me。 Excuse me。你写成 cursive。有一丢丢。寒来暑往。看你写多快。好，最后一笔。写最快的，写最快的，好写最快的。跟妈妈读。寒来暑里往，来往就来来去去。冬天来了，夏天过去了，就代表一年四季，就叫寒来暑往。OK。以后我们每天都练，好不好？南京。好，南京，好，南京写这儿。南京，我们的家。对，我们的家。哦，别起，有个心，你不要拿妈妈的手。哎呦，把汗写完了。没事，没关系。写最快。南，好，很快的。横折钩，点撇横，竖南。哇，京，哟，点，长横，往回收，一个小小的口。从上面看一下。从上面看一下。我要去里面。点，看，好，这什么？南京，寒来暑往。